久等了。久等了是什么？久等了是 omakase 啊。今天要和日本朋友一起去钓虾。小穗第一次去钓虾吗？第一次。你喜欢虾子吗？喜欢虾子。你在哪里吃的？热炒店。热炒店卡。你跟谁去？日本的朋友。啊。他们是日本的哪里人？东京。东京。哇，爱知。大阪。大阪。到了吗？到了。看这里，耶！谢谢。你们先去找位置。好。不要多，不要尾巴。尾巴。好可爱哦，这里。没有。好，试试看。OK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第一次。谢谢。我们的虾子看起来很好吃。看起来很好吃。虾子来了。来了。马后。我们吃饱了，谢谢虾子。